go hard from young， 我只会变得比以前的自己强壮。从小我的爸妈告诉我的一个道理 ，No pain no gain he's right how。当我开始慢慢成长，变得 more confident， 不需要任何人的肯定 ，also no problem。质疑我的声音不断地从周围传输，听听我的 vibe， 搭配伴奏 hit you，my face on what fuck， 看清楚这是那，不想玩残忍的手段的技术游戏 ，what fuck， 看清楚这是那，你是皮老板，我有着3头6臂 ，bitch。我认为啊，空手道是世界上最